先一开始，咱赶紧来看昨昏的烟火。昨昏双十国庆的烟火是伫台中，资本案算要配合无人机，计共有36分钟长。暗时8点开始，结果呢是因为总统蔡英文甲台中市长罗秀燕因的地数拢短短尔，所以提早20分钟，对7点40就开始放烟火。加上阁有不明的无人机来搅扰，地数尾啊，只剩烟火尔，无人机的表演临时取消。 现场搭配竹树家，今年双十国庆烟火伫咧台中的中央公园放，火球运火竹啊天顶光闪闪，全程36分钟。天顶的烟火真水，真侪人愈行愈紧，甚至用走的，因为烟火提早放。 真侪人抑阁伫咧落，也未到位，烟火就开始放，只好哪徛车哪看。台中市政府讲，总统蔡英文甲市长罗秀燕等人为了要体谅民众等真久啊，伫咧致辞时阵拢讲正短，比原本的时间提早结束。考虑整体流程的安全顺序，才会提早放烟火。没有从头开始看，有点小可惜。他们有点坏，做这个，这样让我们没办法看到。 民众期待也有展现台中特色的无人机表演，不过暗时7点半过了，考虑到维安，决定临时取消。因为中央公园天顶有超过20台不明的无人机入侵，干扰信号，警方出动无人机反制器，切断因的信号。烟火放煞了，河南路规拢是车，有民众想要坐市府安排接驳车提早离开，不过排队的人坐到唔知要对倒开始排。 有点混乱，刚刚那边都挤成一团，然后有人要过马路过不过去，找不到这边。捷运公司也加开列车疏运，活动散场了，差不多逐班拢客满。不过整体疏运地数也阁算好，这边庆祝国家生日的烟火提早放，互头前无看到的民众有淡薄遗憾。记者综合报道。